有帖子说他在做记者的第3年与丁程鑫重逢了。4年来，丁程鑫出名了，公司的工作人员来来往往，他没想到小迪还记得他。那年面对成人世界里的淘汰规则，小迪难过的蹲在角落大哭。规则也可以改变。他安慰小丁说，慢慢长大，慢慢变强，你可以改变这一切。那年小丁努力改变的结果，在后来成功做到。采访结束后，小丁叫住了他，说：“姐姐，谢谢你，我做的还不错吧？”他对着小丁说：“你一直是最棒的那个，没有人能永远是少年，但丁程鑫似乎永远是少年。”抖音。